5点钟左右，南京栖霞区燕子矶街道的电磁社区，一棵10米高的枯树被风刮倒，直接压穿了居民的房屋。下面马上连线一下前方记者张倩，了解一下现场情况。你好，张倩。 哎，周景、大林，你们好！现在呢，我就是在这个已经倒下的枯树的旁边，不用我说，大家已经能够看到这个画面了。而它倒下之后，直接压到的呢，就是在这个马路边上的一个房子。这个房子居民告诉我说，是他们早上经常在这里吃早饭的地方。而今天在晚上5点钟的时候，有一阵大风，这棵树是直接倒下了。现在房间有1/3的位置都直接被这个倒下的枯树压穿了顶棚。 而枯树枝呢也砸得到处都是，现在也砸到路面上，导致这个房屋门口的一整条小街道都是被堵住了。刚才我们进来的时候，交通也是非常的不顺畅。那么现在我在现场看到的是我们社区的工作人员来到了现场。不过我刚才问他们一下，这个枯树啊能不能尽快的移除？因为这个10米多高的树倒下来，它的这个重量仍然压在房屋上，只靠一堵墙在支撑着，我们很害怕它一会儿还会塌下来。但社区的工作人员告诉我们说，他们联系了园林部门，但是电话一直没有打通，没有人能够到现场来。而刚才呢，就在几分钟之前，我们有这个电力公司的工人赶到，因为他们听到这个接报，害怕是压到了电线。但是刚才就在我连线前，我跟他沟通了一下，我们电力公司的工作人员能不能把这个树移除？他告诉我说也是不能的，因为勘察了现场之后，发现这里并没有电线被压住。如果说由他们来清理的话，这个相关的费用是不能承担。那么现在居民们仍然在这里等候，已经过去好几个小时了，什么时候能把树移走？ 其实这棵树枯死在这个位置已经有1年时间了，居民也多次向社区进行反映，能不能让枯树尽早的移除？他们担心有危险发生，直到今天危险确实发生了，现在也没有能够得到解决。我们也希望我们现在在这里进行的这个现场报道，能够起到的作用，就是再帮我们的居民向社区以及园林部门进行呼吁。我看现场我们110的民警也一直在打电话联系，我们希望 后面我们能得到一个比较好的答案，就是今天晚上能够赶快把这个树移除，让我们的居民能够安心。那么现场的情况就是这样，主持人。好，感谢张倩。谢谢张倩。张倩刚才的报道中。